画面中许多贵宾一起开启启用仪式。今天上午在淡江大学，由校方以及淡水文化基金会，还有世界诗人运动组织一起举办2016淡水福尔摩沙国际诗歌节的开幕仪式。在去年继2015台南福尔摩沙国际诗歌节之后，由淡水国宝级诗人李奎贤老师的策划，世界诗人运动组织将与淡江大学、真理大学，还有淡水社区大学以及淡水文化基金会合作主办，并且在今天于淡江大学进行了一场国际诗歌论坛。因为淡江大学长期以来国际化是我们的办学目标，所以这次有来自世界各地的8国的诗人啊来参加，但是跟在地，我们跟淡水也长期以来有很多的合作，所以这次一共也有16位的本地的诗人来共同参与这次的活动。一礼拜中间，我来跟真侪大学、中学、小学合作来办活动，比如讲踮淡江大学、真理大学，会踮咧校园内底办活动，啊嘛分配去淡江中学、淡水中学，啊加淡水国小、电工国小、顶顶水源国小，有几校去甲学生斗阵交流，来启发学生对文学、对诗的兴趣。总策划人李奎贤老师表示，由于主办单位世界诗人运动组织在以往举办国际诗歌节都是以南半球澳洲为主，而在继去年台南开启了亚洲第一站之后，今年更来到淡水，希望借由各国诗人来到淡水交流，能够让淡水要上国际舞台。那文化要对外推展，要国际化呢，在语言的部分其实是非常重要的。那由我们淡大外语学院的各个语系的老师跟同学呢，一起来帮忙协助翻译、接待等等的，那让淡水的在地化能够真正变成国际化。那这个部分我想要非常谢谢淡江大学。那在这个7天的活动当中呢，我们这个希望这些国际的诗人能够这个好好的欣赏我们淡水的美景啊，那把淡水思乡之美呢，透过他们的笔，透过他们的诗，能够呢，这个传扬到世界各国去。由于淡水正在争取世界文化城市，而这一场活动也有助于淡水在这一方面的申请。而另外议员蔡业伟表示，由于国际诗歌节有来自各个国家的语言，因此有淡江大学文学院的帮助是相当重要，希望可以透过这一场活动让淡水与国际有更深刻的交流。记者许敦义淡水采访报道。